2023年挑战的第6个冰箱贴来啦！今年要挑战100个冰箱贴，目前平均2天能产出1个，并且剪好影片发布上来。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真的是好疗愈，好有成就感啊！大家有想看我捏什么样的造型吗？开放以下许愿哦。上周发现了警局里有一个好漂亮的警察姐姐，穿着新款警察制服。听说好多人都为了一睹芳颜，喊着我有罪，漂亮的警察姐姐快抓我！呵呵呵，他们又认真又帅气的样子，真的是太有魅力了。你也喜欢这样的漂亮小姐姐吗？